大只的，大只的啊 ！Big fish！ 啊 ，GT！ 刚才是怎么中鱼的？刚刚好到鱼之后啊，就很轻微的咬了一碰一下，我看好像没有很大力，对不对？对，还没有很大力，没有拉线啊什么。对，然后就继续这个跟平常一样的收线，对，然后跳就知道是中了，中了，很轻的一口。可是我看你有稍微浪一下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你再用力，要再用力打下去。知道是咬到之后就用力抽。哇，太过瘾了！耶！好，我们继续钓。他直接从身份，他直接。